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吃饭却要我刷卡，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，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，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吃饭却要我刷卡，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删去你的号码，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就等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